当时接触到这个的时候也不太懂什么是跳水，因为那个时候其实跳水也没有说很出名，然后父母也会担心说啊会不会有危险啊，还是一定的风险。那时候教练就说就来试试看啊，就当小朋友这样交流啊还是玩啊什么的，所以那个时候就很单纯的说去顺便锻炼身体这样子。到底经历过多少次的想放弃？无数次了，想要放弃太多次了，都数不清了，真的太不容易。十年前其实我也是动了手术，第一次的膝盖手术，因为我从小不知道为什么伤就是比较多。2009年的时候我就觉得要不就算了吧，就对跳水该放了吧，因为就是从小来这边成绩也不太好，自己都会觉得很嫌弃自己的，说要不然就算了吧，就专注在学业上就好了。有一位教练从澳洲回来了，他那个时候就拉我一把说，哎呀你就继续待在队里面，其实也没有什么不好的，或许这个运动对你的学业上面也是有帮助到，就又回来就重新开始练。那个时候他就跟我说了一句蛮深刻的话，就是说你读书什么时候不能读呢，可是运动的话是有一定的期限，所以你就自己回去好好的琢磨琢磨，好的去思考吧。很庆幸有坚持下来，虽然整个过程不容易，可是还是很庆幸那个时候没有那么轻易的放弃，还是坚持了下来，才会有今天的成绩吧。我是属于不太会偷懒的人，只要我下定决心要做一样事情的话，我想尽我最大的努力跟力量去做好。其实每一次我挨骂，因为我一直在练的时候反复在练同样的东西，当然第一会感到很枯燥，可是没有办法，跳水是要磨的，跳水不是说是一劳永逸的一个项目，就算是拿了奖牌下来你也是要重新开始练，因为每一场比赛都是不一样的挑战。我也不太愿意去管，还是会很去看重那个目标是什么，因为我觉得每一场比赛只要把最好的发挥出来其实就很棒了，每一场比赛只要你跳好了输赢很正常，要看开一点就好了。怎么很不幸又发生在我身上了，会有这样的想法。可是那个时候我就觉得实在是没有办法了，因为如果有办法的话我也不会选择开刀。生活就是这样子，就有起伏有高低，就要看自己怎么去消化。到现在也大概一年了嘛，休息，然后间中会不会有想过我就这样啊，不要再参加了呢？坦白的来说其实有这样的想法，像你刚才说的想法是有的，就要不就算了吧，也拿过这些奖这些奖那些奖的，可是有的时候心底就会觉得说，哎呀要不再拼搏一下，就有一句话嘛，要么就不做，要做就拼一下。你的心理好了可能可以帮助你恢复你的身体，我觉得如果身体好的话才可以走更远，所以我还是会很努力的尽自己最大的能力去恢复好自己的身体，再去拼一下看可不可以。因为奥运会不是说随便任何人都可以去参加，你要透过达标赛甚至是队里面到底是选你去比呢还是不选你去比，所以很多的考验其实在等着我，所以我也只能说我健步行步吧，当然希望自己的身体好了之后才可以再去想下一步我要做什么。Somehow now is indescribable feeling for me. Yeah, I'm the world champion. Oh my god. 以前没有什么压力，是因为大家还不认识你。当你慢慢有成绩了，到有一定的高度，当然很自然的，大家会把所有的期望放在你的身上。身为马来西亚跳水运动员，当然很感谢我们的国家有那么多人去支持啦，也不是支持我们跳水，就是所有运动，大型比赛小型比赛，像上一次的东南亚运动会他们那么热情的去支持我们，其实我很开心，往往没有想到还是很多人去支持我们玩运动的人。那个成绩出来的时候我会觉得，哇真的吗，我有看错吗，这是我从来都没有想过的梦想和理想。当我站在领奖台的中间，然后看着国旗升上去唱着国歌，我都会起鸡皮疙瘩那个时候。可是慢慢的我觉得是一件很光荣的事情啦，其实至少我为马来西亚创造了历史。
可不可以鼓励一下那些还在追梦的运动员们？下定了目标，觉得自己是很有潜质的，还是不要放弃吧。毕竟想要放弃的心情谁都会有，我是54次啦，只是因为我有目标，所以我会拼我全力去做。大家好，我是张俊宏，我是马来西亚跳水世界冠军。 I'm proud to be a Malaysian.